二三，四，二八，二八，二九，啊，好了，十六，十七，十八，再来 太傅，我怎么觉得你今天怪怪的、啊？公主，你来开门。你又要玩什么花样？我要告诉你，就没有惊喜了。哎，我发现你最近都不自称臣了。此一时，彼一时。公主。 这是，这是你我二人合婚的庚帖，百世之。 天作之合，这些啊，都是我的聘礼。 公主一直担心暮云会消失，所以今日只是下聘定亲。这封过书是我暮云愿意明媒正娶公主的凭证。只有等到公主的回帖，我们才能正式结为夫妻，白头偕老。 我不知道如何才能打消公主的顾虑，但我愿意等。收下这份国书，是否成婚，何时成婚，一切选择权都在公主手上。 在一起，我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爱，才第一次体会到两人彼此相爱的快乐。